你消失在我眼前，我都会特别着急。没认识你之前，每天都撩妹睡懒觉。当你躺在我旁边，才发现什么都不想要。璀璨的珠宝再耀眼，也只为我打造。平时很幽默的我，见你却只会傻笑。把你从女神变成女仆，穿上最漂亮的礼服，善良的类型和邪恶的外表，快乐是唯一企图。穿越爱丽丝梦游仙境，找寻最喜欢的人物，把他带到你身边，让你把所有的心事全部倾诉。夏天穿可爱的短裙，带你买喜欢的宠物，不要轻易动了感情，你的眼泪总是反复。听说你看个电影都能哭上一个中午，而剧情却只是猎人开枪打死一只松鼠。为什么